那个，亲生父母给丢在那个街上的那个核桃树下。在哪里呢？就在那个街上。那个街上？在哪个？那个，听奶奶说在。邱玉航，我不知道吗？哎，因为他确实是被他的亲生父母丢掉的，然后我们现在也是拿了一些资料，然后我们过来帮他寻找一下他的亲生父母。你晓得邱玉航南医院？那你经常在茶楼，就是你们这儿那个店子坐着喝茶的时候，你们有没有听别人谈过这个事情啊？没有听到过这。我们很难得在茶楼时候喝茶。他们说的就是这儿，你们有个女娃娃的就找丢了，那又不得和我两个就是长得有点像的嘛，就是他的，就是他，也好大了，轮廓有点像我。对你这么大了。对。就是他现在这么大嘛，你看他像多少岁吗？嗯，不晓得。不知道吗？我们没听到过。那阿姨，你之后帮我留意一下好不好？我们没听到说我们隔这么远。好。邱玉航隔我们这来十多里。嗯，十多里我们又开不到车，又抓子，我们只有上街了，我们就赶人家车子。那如果就是你屋头有其他人，然后就是有那个爷爷啊，有哥哥那些的在屋头，有叔叔那些，如果他晓得的话，你就帮我留意到好不好？好。因为阿姨，这个女孩是因为被父母偷偷的放在核桃树下的，可能是因为养不起，所以我们就想打听一下，你们这边有没有那种也在找，就是女儿的一些家庭啊，就是他们有没有在找女儿？那些家庭有没有走失的呀，或者说掉了的，有没有这种情况发生？然后阿姨，如果说你看到有和陈鑫就是那个脸型差不多的话，你可以帮我们留意一下好不好？我们听到说了嘛，给你问。好，你听到说了你就帮我们问一下嘛，反正我们我现在每天我都会带他过来寻找的。哦，哎，因为这个事情确实血浓于水，你也知道。好久了的时间。20多年前了。嗯，对。是好多都搬了嘛。我们搬没搬，我们全部都在这里。没有听他说过。好，那阿姨你帮我们多留意一下好不好？帮我们多留意一下。20多年前，我们都更加不晓得。那你个赶车20多年前就是走路，那你个。条件很艰苦嘛。我们走路，现在就是赶车。赶车我们都是在底下赶车，赶到车馆买了东西就回来了，我们也没去做。哦，你们赶公交车在那底下？啊，我们就在那里赶车，赶到我们就走了，我们买了东西就回来了，我们没去喝过茶。好，那谢谢阿姨。谢谢你。那你之后如果说有看到脸型相似的，你帮我们留意一下好不好？好好好。好好好。谢谢你啊，阿姨。好，走吧，陈鑫。不要，不失望好不好？没关系的。我相信一会儿，我们一定能找到一点点线索的，好不好？我相信军哥。叔叔阿姨哥姐姐，因为这个找起来确实有一点大海捞针，但是我相信，我叔叔给我说的肯定是对的，因为他之前就是做人口统计的，做新生儿人口登记的，所以我相信只要我们坚持不懈，一定能够找到的，好不好？不要失望，慢慢来，对不对？陈鑫，好不好？不要失望嘛，慢慢来。加油。好，加油。给自己加个油好不好？加油加油加油，来，叔叔阿姨哥哥姐姐，我们一起给陈鑫加个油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我们直播间今天所讲的东西都是真实的，你们放心，都是真实的，我们真真切切的在帮陈鑫找他的亲生父母，在帮陈鑫找他的爸爸妈妈啊，这个你们放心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来，我们一起给陈鑫加个油，助个力好不好？来，陈鑫加油加油，俊哥加油。来，叔叔阿姨哥姐姐，我们一起把加油打在公屏上，好不好？走吧。走吧，俊哥。前面应该还有很多人，还有很多住家户，我们都找一找，好不好？我看这房子。怎么啦？没有什么。有点忐忑是吧？我都有一点点紧张，你知不知道？是，俊哥。因为我真的好想看到你在见到自己的亲生父母那一刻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好想帮你圆这个梦呀。我知道，俊哥，现在多亏了你，不然我连一点点线索都没有。我觉得只要有线索就有希望，只要有一丝丝希望，哪怕是大海捞针，我都不会放弃的，俊哥。我也是，我会一直陪着你的，好不好？
来，叔叔阿哥姐姐，我们一起陪着陈星今天找他的亲生父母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，嗯，陈星，那你去问一下这个奶奶，说不定他知道。这样大声点，耳朵不对。叔叔阿哥姐姐，我没听到讲过，没听到我这父亲都不得呀。哎，叔叔阿哥姐姐，嗯，现在确实，我们不要太灰心好不好？我们一起给陈星打个加油好不好？我难得出个门。好好，谢谢奶奶。奶奶祝你身体健康哈，我没保重身体。好，走吧。慢慢的去问他们。走。我难得出来，我都要在。没关系，陈星。没关系。慢慢走。慢慢的，慢慢的，好不好？来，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哥姐姐，我们一起支持一下陈星好不好？好，走吧。叔叔阿哥姐，因为确实这个时间过得有点久。叔叔阿哥姐姐，我们一起给陈星打个加油好不好？他好像听到那边有一个人说，他说好像前面左转，他刚刚就是在旁边给我说，他说是不是在前面左转，然后有一家人好像知道一点事情。他说的。哎，你慢一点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你慢一点，看到车啊，陈星。慢一点，慢一点，陈星。叔叔阿哥姐姐，因为陈星确实这个过了很多很多年了，很多东西都没有记录了，而且叔叔他的亲爸爸妈妈也是偷偷放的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前面左转吗，俊哥？对，对，对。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哎，这儿有一个，这儿有一个爷爷奶奶，你要不要问一下？问一下。叔叔阿哥姐姐，又好不好？刚刚陈星也给我说了，他说现在我们找到了，好像应该是那家人有一点线索，而且那家人姓何，那家人姓何。何，他说是一个老爷爷，老爷爷一个老爷爷，然后对，是个老爷爷。之前那个爷爷说他们一起喝茶的时候，就是姓何是吧？对，姓何。那我们一会儿慢一点好不好？放松心态，说不定下一家就是了，好不好？那怎么办我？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有线索了吗？对，叔叔阿哥姐姐，现在有线索了，现在有线索了。刚刚那个爷爷给我们说了，他说，在前面那个路口直走，然后再左转，然后有一家人，那家人姓何，然后他们在茶楼，就在茶铺里面喝茶的时候，听那个人说到过，20多年前有一个女孩，一个女婴，然后在那个核桃树下被人丢弃，在那哇哇哇哇的哭，你们知不知道？他还问我，他说是不是？那个女孩她是很小，然后当时就被丢到一个核桃树下面。我说对的对的对的。感谢我们的1218给主播送的礼物好不好？来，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哥姐姐，我们一起帮陈星把关注点一点好不好？来，我们左上角这个位置把关注点一点，把黄色的黄马甲给阿俊送一个好不好？给阿俊穿上我们的黄马甲，成为我们的粉丝家人好不好？来，直播间1800个叔叔阿哥姐姐，来一起把关注点一点，把灯牌亮一亮好不好？我们今天就一直陪着陈星去找到他的亲生父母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，我相信只要我们努力，只要我们今天坚持下去，我们一定能够找到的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，来感谢我们春风十里关注主播，感谢我们开心快乐关注主播，来走走走走，快快点走嘛，不要也不要太快，慢一点慢一点，
我都不知道让你快还是让你慢了，陈鑫，我现在都替你紧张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真的不知道一会儿你见到自己的亲生爸爸妈妈的时候，你心里面会怎么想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怕你当时就直接哭出来，你知不知道？好像就在前面左转那边，好像前面左转是吧？对。来，感谢我们盛夏果实给阿俊送的粉丝灯牌，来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哥姐姐，你们也可以给阿俊都送一个粉丝灯牌，好不好？成为我们的粉丝家人，进入我们的粉丝群，阿俊这两天会把阿俊得到的线索都发在粉丝群里面，然后我们直播间的叔叔阿姨哥哥姐姐都帮阿俊出谋划策一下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哥姐姐，是马上到了。叔叔阿姨哥哥姐，因为我们现在正在走啊，可能很多家人他们都在吃饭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哥姐，因为你们更多的人帮阿俊点关注，就会有更多的人进入到直播间，就会有更多的人看到陈鑫啊，是这样子的，叔叔阿姨哥哥姐姐。走吧，哎，前面有一个奶奶，你去问一下。走，叔叔阿哥姐姐，我们现在应该快到那个位置了，相信一会儿一定会有线索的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，还有叔叔阿哥姐姐，因为这个事情太久了，二十多年了，而且是他亲生父母偷偷放的，所以很多东西都没有记录了，你们知不知道？所以我们现在找也只能这样子找，而且村委会我也问过了，我叔叔也是负责村里面人口统计人口登记的，你们知不知道？所以村委会我该问的我都问了，我们现在只能这样挨家挨户的去找，好不好？农村一日三餐，好的好的，叔叔好的，叔叔我们加油，我们加油，我们也感谢我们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姐一直陪着陈鑫，现在正在问芳芳姐，现在正在问怎么了，他说前面有一家，在前面怎么前面有一家，前面有一家是吧？对，好，那我们他说这下面没有路了，没有路了是吧？对，那走吧，走，来叔叔阿姨哥姐姐，叔叔阿哥姐姐，你们一直陪着陈鑫好不好？因为现在阿俊心里面也很紧张，你们知不知道？陈鑫心里面也很紧张。又找到两个，慢一点慢一点啊。没听说过，因为二十多年前就是一小嘛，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刚刚我也看到你们有很多叔叔阿姨哥姐在说让陈鑫过好自己，那既然他的亲生父母已经把他给丢了，那也不用找亲生父母了。其实家人们不是这个样子的，我相信现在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都是为人父为人母的，对不对？都是当爸爸妈妈的人，也都是当爷爷奶奶的人，对不对？你们肯定都希望能够见到自己的亲生父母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人心都是肉长的呀，血浓于水，对不对？叔叔阿哥姐姐，你还是要告诉他。好，叔叔阿哥姐，那我一会儿不问好不好？我一会儿就不说话了，我一会儿就不说话了，好不好？我们走这过去吧，就。好。好吧，好不好，叔叔阿哥姐姐，一会儿阿俊就不问了，阿俊就不说了，好不好？我们陪着陈鑫一起去找嘛。阿俊话少一点，好不好？谢谢直播间的叔叔阿哥姐姐愿意一直陪着我和陈鑫。陈鑫，你给叔叔阿哥姐姐们，打个招呼吧，给叔叔阿哥姐姐们说一下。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，因为今天谢谢有你们陪着我一起去找，而且真的这条路我幻想了无数次，今天终于实现了。我以前做梦都会梦到我在走这条路，所以今天终于实现了。而且今天不止我一个人去面对困难，而且是直播间所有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们陪着我一起去面对这个困难，我真的。没关系，不紧张，好不好？不紧张，我们去问。好，金贵哥哥，我们去问。金贵哥哥，好，快乐神奇哥哥，我们去问，好吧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们皇天不负有心人，我们刚刚终于问到了一点点的线索了。所以，叔叔阿哥姐姐们，我们一起给陈鑫打一个加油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，刚刚我理一下，刚刚那个爷爷说，他说他去喝茶的时候，有一个
老爷爷在摆，他说二十多年前，具体二十几年前不知道，说有一个女娃娃，啊，具体什么树下不知道，但是应该是核桃树下。他说就是在一个很大的核桃树下，然后他就把那个娃娃然后丢弃了。别人问他为什么丢弃，他说因为当时条件艰苦，然后养不起嘛，他就把那个女娃娃丢了。这样的，那说不定还真的是你的亲生父母呢。希望是吧，军哥。那个叔叔，打给那个公安局，这个事情我们都想过，你们知不知道？因为这个事情是很久远的事情了，二十多年前的事情了，当时那个档案也没有记录太仔细，而且很多档案都缺失了，你们明不明白？这些阿俊都去问过，要你们知道吗？叔叔阿姨哥哥姐姐。不过只要有一点点线索。我们都会去找的，对，只要有一点线索我们都会去找的，我们不会错过的，好不好？我们不会错过的，不会放过任何一个消息的，好不好？慢一点，陈鑫，慢一点。我们俊哥，你是不是又走不动了？俊哥，这个路很陡，所以说我们适当的休息一下好不好？因为有一点累，因为我怕俊哥累着了。我倒没什么，我从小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来，感谢我们直播间所有叔叔阿姨哥姐姐们给阿俊点了关注，给阿俊送了粉丝灯牌。我相信一会儿我们直播间会越来越多人的，叔叔阿姨哥姐姐们，一会儿人越多，我们直播间能找到陈鑫的亲生父母，能找到陈鑫的爸爸妈妈的机会就越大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走吧，走。走吧，去。有点累啊。找春衣是吧？好，叔叔阿姨哥姐姐，一会儿我们下去问一下有没有春衣，我们都找一下好不好？陈鑫，你现在如果说一会儿真的找到了自己的爸爸妈妈，有什么话想给他们说啊？我想问他们当时为什么把我丢掉，但是我也相信。因为条件太艰苦了，当时二十多年前应该很多地方都不富裕，所以我也想告诉他们，我现在能自己生存，从巴掌大的一个小女孩现在变成了一个大姑娘了，变成了一个大女孩了。俊哥，小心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不要怕，有点怕。俊哥，叔叔阿姨哥姐姐们，我们现在前面有一条狗，有一点怕，不要怕，我会保护你的，好不好？我走在你前面，我保护你，好不好？哎，我们走，还刚刚说左转是吧？嗯。左转到这边，这边是左转。能起深呼吸一下吧？我又给你。不用不用，现在找到你的亲生父母才是关键。直播间叔叔阿姨哥姐们都在等着呢，好不好？那走吧。好。叔叔阿姨哥姐姐确实有一点点累啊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一定要付出我们的行动，付出我们的努力，好不好？我相信终有一天能够找到的，对不对，陈鑫？嗯。叔叔阿姨哥姐姐们，你们可以帮阿俊截一下图，录一下屏，好不好？可以给阿俊点个关注，亮一个粉丝灯牌，然后进到阿俊的粉丝群里面。进到阿俊的粉丝群里面，我们都会就是把第一时间第一消息都发都给你们说的。俊哥，这家人好漂亮。这家人好漂亮啊！对，我们要不要去问一下？去问一下吧。还有陈鑫，我们高兴一点好不好？怎么了？你看一下，对面的夕阳好不好看呀？好看吗？真好看。好看，你就站在这儿，我给你拍张照好不好？嗯。好不好？没关系嘛。我们歇一下嘛。今天你辛苦了，俊哥。没事。家人们，你们觉得陈鑫今天好不好看呀？家人们，你们觉得陈鑫好不好看？我们其实我们在找爸爸妈妈，其实这是一件很漫长的过程，但是我也不希望看到陈鑫一直都是很难过的，一直都是陈鑫很失望的。叔叔阿姨哥姐们，我知道我们今天找不到，我们今天如果说找不到的话，那我晚上我也会自己让我的兄弟，让我的助理都去帮忙找的。还有家人们，你们都帮阿俊截一下屏好不好？把最最最好看的陈鑫到时候我们发在我们的群里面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来，你们觉得陈鑫好不好看？觉得陈鑫好看，我们一起帮陈鑫截一个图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我们到时候把截的图发到我们的粉丝群里面好不好？叔叔阿姨哥姐姐，因为
因为我确实不希望看到陈星每次都是失落的样子，你们知道吗？所以说我还是希望陈星开开心心的。嗯，就算我们今天找不到，但是我相信我们今天至少发现了一点点的线索，对不对？我相信凭我们的努力，我们终有一天能够找到的，好不好？叔叔阿哥姐姐们，也特别感谢我们直播间的叔叔阿哥姐姐们一直陪着阿俊，陪着陈星，好不好？陈星，你给叔叔阿哥姐姐们打个招呼，给叔叔阿哥姐姐们说一下，因为叔叔阿哥哥哥姐姐们现在都很着急，我知道他们着急嘛，他让我们都快天黑了，让我们快点走，让我们看今天能不能找到。但是我也给直播间叔叔阿哥姐姐们说了，就是其实我们要努力去找，对不对？我也给你说过，对吧？对，我们不要着急，好不好？直播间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我知道你们着急，但是陈星其实更着急。但是你们想，如果俊哥他愿意陪着我一起找，并且刚刚这么陡的路，俊哥都和我一起，我觉得虽然我很着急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要慢慢来，因为20多年了，确实，说实话，真的像大海捞针一样，这个线索。但是不管怎样，只要每一天有哪怕那么一点一点一点的线索，我都会努力，都会去找到我的亲生父母的。所以真的谢谢你们，走吧，家人们，我们去找，走走，我们去吧，好，过去。好，叔叔阿哥姐，我们去找了，你们陪着陈星吧，陪着阿俊好不好？陪着阿俊，陪着陈星。这个房子好好看，好好看是吧？以后你也能住上这么好看的房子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你看一下有没有人呢？你叫一下。这样子会不会不太好啊？我们现在真的过去。这不行的，我们遇到人我们都要问的。没有人啊，刚刚有一个。啊不，去门口问一下，好。是这家吗？对，刚刚那个叔叔说的就是这家，说他们可能会有一点点的线索。我进去问一下，你等我一下。好。叔叔阿哥姐姐刚刚说的就是这家人。去嘛，你问一下。不晓得，对，就是他从小就是被他的亲生父母丢掉的。不晓得。我们现在不晓得。我们现在在帮他找他的亲生父母，他的爸爸妈妈。就是你的那个，有没得婆婆这些在屋头嘛？婆婆这些，我想问下婆婆这些，因为他们更了解嘛。那上头有，你在那上头有个婆婆，那20多年没有多余在这儿了，我都来到40年了。你说的上面个婆婆，你不得那个丢在核桃树，觉得哈。那有没有哪个家里面他们有就是找自己的女儿的之类的啊？没，不得，我们这儿的全不得了。那有不得和我两个就是长得都像你那种嘛？对，有没有和他脸型长得一样的？不好意思啊，叔叔，我们就是这个女孩，这个她叫陈星，然后她小时候就被她的父母丢弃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是在帮他找他的亲生父母，就我们只有挨家挨户的去问，所以说打扰你们了，不好意思。他早些丢过来，还不晓得说丢到黑桃树脚底下捡到的，就是女儿。他有的就是跟我脸型就是长得差不多的。没有发觉在这儿的，哪都有。20多年。对，20多年前了。他大概是在哪些地方？青阳那边就是青阳，你晓得什么呢？在那儿有个黄果树啊。我晓得。啊，黄果树底下，黄果树底下，它不是，然后黄果树底下，它不是二十多年，那儿不是还没修好啊？以前，而且它还是多烂的那种废墟，你晓得噻？它啥子都不得，然后那儿啥子都不得，那儿是卖菜，就是农贸市场，可能是往上头改那边走一截是农贸市场，然后他说那底下就婆婆娃娃，那儿不是多老年人在那儿卖菜吗？就是可能时间有点久了，但是我们现在没有办法，我们得帮他找到他自己的爸爸妈妈。这个不是时间上的问题，本身大人那都是在掐计划生育掐最严的时间。啊，是什么最严？计划生育最严的时候是不是？我有些看到是生。你那是要是生了有放到哪了？
根本就不记得自己。哦，你的意思是那个时候这个计划生育正强，然后可能有生了二胎的他就直接丢了是吧？对对对。哦，因为他要罚钱，罚钱对不对？要罚款，要罚款。罚款不说，有些还你不能现身的嘛。还不能现身什么意思？哦，那他还要拆房子，还要抓子东西了。哎，意思是生出来第二个还要拆房子啊？啊，有些不来，我倒不是。现在你没听说过，现在就是现在你没听听说，你要计划生育超生了，把房子啥子给拆了？家姐啥子给你扣过？超生了还要拆房子啊？啊，那哈儿，哎，那哈儿计划生育，我们那哈儿有空吗？就你们那他们都是嘛？你们那子计划生育强，好多生的就是背着人就丢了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哦，生了背着人就丢了？对呀，你啥子有有些可以想儿嘛？只能看女娃子，看是姑娘就丢了嘛。那不是，如果说照叔叔这样说的话，那不是你还有一个姐姐啊？就按照叔，他不那个姐姐肯定有个哥哥，没有一个姐姐肯定也有个哥哥。走掉，看不见，听不着，想不成，摸不到，两个人的依靠，一个人一。